很多人以为肌少症只是老了腿没力，走路慢一点而已，大错特错。我跟你讲，肌肉是你全身的保命器官，肌肉量不够，你的认知退化速度会加快 42%， 失智风险翻了 2.3 倍，连肾功能下降、心血管疾病甚至忧郁症的发生率都跟肌肉流失息息相关。美国老年医学会更警告，肌少症长辈跌倒风险高出 67%， 髋骨骨折后1年的死亡率高达 20%， 这不是开玩笑的，这是在跟死神赛跑。但是各位长辈，先不要焦虑，肌肉流失不可怕，可怕的是你不知道它能逆转。想要把肌肉练回来，你需要足够的优质蛋白，开启合成开关的亮氨酸，台湾地区也叫白氨酸，以及正确的阻抗运动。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关键的核心营养素，能专门抑制肌肉分解。我会在影片最后为你解密，这个关键营养素到底是什么。今天我要讲的这5种食材，鹰嘴豆、南瓜子、海带、酪梨、黑芝麻，它们是长辈的超级食物，能从补充蛋白、修复肌肉、减少发炎、强化骨骼4个方向，全方位帮你对抗肌少症，还能顺便帮助预防失智、稳定三高，改善睡眠和便秘问题。这里我先和大家做个小互动，请告诉我，您在哪个城市观看我们的视频呢？最近身体怎么样？如果有什么疑问，请在留言区告诉我。言归正传，首先第一样就是被营养界高度认可的豆类之王鹰嘴豆。很多人对鹰嘴豆的印象就是西餐沙拉里的小豆子，对不对？我跟你讲，你完全低估它了。鹰嘴豆含有极其丰富的优质植物蛋白，在干豆状态下，每100克就有约20克的蛋白质。更关键的是，它包含了长辈合成肌肉所必需的多种氨基酸，是守住肌肉量、从营养根源对抗肌少症的超级燃料。国际老年医学研究指出，摄取足够优质植物蛋白的长辈，肌肉流失的速度会大幅减缓。定期食用鹰嘴豆能让你的腿力、平衡感和行动能力保持在比同龄人更健康的水平。这不仅是补营养，更是给你的肌肉打地基。而且鹰嘴豆的好处绝对不止补肌肉，它含有丰富的镁，镁是肌肉收缩和放松的关键开关。如果你经常觉得腿部紧绷、容易抽筋，往往就是身体在提醒你缺镁了。补充充足的镁能让肌肉更有力，走路更稳，睡眠也更安稳。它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6。维生素 B6 是大脑的重要营养，能帮助神经传导物质的合成，维持认知功能，同时还能促进身体的能量代谢。如果你整天觉得精神不振、浑身乏力，吃它就能帮助改善能量循环。最关键的是，鹰嘴豆是典型的低 GI 食物，升糖指数非常低，而且膳食纤维非常丰富。这意味着它不会让你的血糖剧烈波动，还能帮助稳定血脂、清理肠道。对于有糖尿病、高血脂困扰的长辈来说，它是非常友善的主食替代品。丰富的纤维还能促进肠胃蠕动，让排便顺顺利利，解决很多长辈肚子胀、上厕所难的困扰。鹰嘴豆要怎么吃？很简单，提前泡水4到8小时，煮熟之后直接拌进沙拉、煮汤，或者打成豆泥抹在吐司上，甚至当成健康零食直接吃。建议每周吃2到4次，每次大约半杯煮熟的量。不需要改变饮食习惯，随手加进3餐就能补肌肉、稳血糖、通便秘，一举多得。讲到这，我要提醒大家，很多人吃鹰嘴豆的
效果大打折扣，是因为做错了一件事，就是你煮豆子的时候提前加了太多的盐。长辈每天的盐摄取量建议不超过5克，盐吃太多不仅会让血压升高，还会增加肾脏负担。建议煮的时候不要加盐，煮熟后再加一点点调味就好，这样才能完整保留它的营养价值。最后教大家一个坐着就能做的保命动作，坐姿抬腿，坐在椅子上，背挺直，将腿抬起与地面平行，停住3秒再放下，左右轮流做10次。这个动作能直接刺激大腿的大肌群，配合鹰嘴豆提供的优质营养，肌肉会长得更扎实。不用出门看电视时就能做，非常方便。接下来第2样是长辈最容易忽略的护腿超级食物——南瓜子。先问大家，你有没有过半夜睡得好好的，小腿突然一阵剧痛，像被电到一样，痛到你翻身打滚，冷汗直流。很多人以为抽筋就是缺钙，拼命补钙片却没好。这时候你该换个思路了。虽然抽筋的原因很多，但镁在肌肉健康中扮演了不可或缺的角色。南瓜子就是天然的镁元素宝库，镁被称为肌肉的天然放松剂，它负责调节肌肉的收缩与舒张。虽然医学上不能说补镁就能治好所有抽筋，但长辈如果体内镁不足，肌肉就容易处于紧绷状态。通过南瓜子补足天然的镁，能让肌肉维持正常的生理机能，这对改善腿部紧绷感非常有帮助。南瓜子的好处还不止这些，它含有丰富的锌，锌是维持免疫系统和肌肉修复的关键。长辈如果运动走久之后腿部酸痛难以恢复，补锌能帮助修复肌肉细胞，让你隔天不会浑身乏力。此外，南瓜子富含健康的抗氧化剂与不饱和脂肪酸，这些好油能帮助保护心血管，减少血管硬化的风险。当下肢血液循环好了，肌肉得到的营养更充足，腿部自然更有力。对于男性长辈来说，南瓜子更是摄护腺的守护神，有助于减少夜尿频率。当睡眠品质提升了，身体修复肌肉的能力也会跟着变强，这是一个非常棒的连锁反应。在挑选上，请记住一个关键，一定要选无盐、原味、低温烘焙的南瓜子，建议每天吃大约2汤匙的量就够了。讲到这里，我要纠正一个很常见的错误，很多人一抽筋就拼命吃钙片，其实体内的钙与镁需要维持平衡才能发挥作用。如果你盲目补钙，却忽略了从南瓜子这类食物中摄取镁，钙质就难以被肌肉正常利用。与其单纯依赖钙片，不如每天吃点南瓜子补足微量元素，让肌肉维持放松与弹性，这才是守护双腿更聪明的做法。接下来第3样，来自海洋的长寿宝藏——海带。很多人想到海带，只知道能补碘，其实海带是对抗肌少症、守护长辈行动力的重要武器。为什么呢？因为肌少症、骨质疏松与关节炎往往是并发的老化3大杀手。当你肌肉流失，骨骼就失去保护，骨质密度会下降，关节磨损也会加剧。就算肌肉还有力，如果膝盖痛、骨头脆，一样走不了路。而海带正是在帮你同时补强骨骼与关节。海带含有丰富的矿物质，尤其是钙质。对于肠胃吸收功能变差，或是喝牛奶容易拉肚子的长辈来说，海带是极佳的天然钙源。补充足够的钙质，能提升骨质密度，从根本上支撑起肌肉，降低跌倒后骨折的风险。更厉害的是，海带里含有独特的褐藻糖胶。研究发现，这种成分具有天然的抗发炎特性，
能帮助减缓关节的发炎反应，减少肿胀与疼痛，让关节活动更灵活。它就像是关节的天然润滑剂，让你弯腿爬楼梯时不再感到僵硬难受。此外，海带中的碘能调节甲状腺功能，而甲状腺正是人体新陈代谢的总开关，开关正常了，能量代谢与肌肉合成的效率就会提高。海带还含有褐藻胶，这是一种优质的膳食纤维，能帮助清理肠道油脂，稳定血糖，还能保护胃黏膜，对肠胃虚弱的长辈非常友善。海带要怎么吃最健康？建议每周摄取2到3次，每次泡发后的量大约50克左右，煮汤、凉拌或是搭配肉类草食都可以。记住，海带不要泡太久，大约10到15分钟就好，以免营养素流失。最后特别提醒，如果有甲状腺机能亢进问题的朋友，请务必先咨询医师，确认适合的摄取量再食用。接下来第4样是被称为森林奶油的超级食物——酪梨。很多人以为酪梨热量高、脂肪多，长辈不能吃。其实这大错特错。酪梨里的脂肪主要是单元不饱和脂肪酸，这是对心血管非常有益的健康脂肪。它不仅能帮助降低坏胆固醇，更是对抗肌少症、强化身体稳定性的关键。为什么脂肪对肌肉重要？因为肌肉的动作需要大脑发出信号传递给神经，再带动肌肉。健康脂肪能支持神经细胞的健康，维持信号传导的通畅，让你的动作更精准、更稳定。研究显示，均衡摄取健康油脂的长辈在平衡感与反应力上的表现明显优于油脂摄取不足的人，这能大大降低意外跌倒的风险。而且酪梨的钾含量非常惊人，比香蕉还要高。钾是肌肉功能的调节器，能帮助维持肌肉正常收缩，预防腿部酸软或抽筋，同时还能帮助排出身体多余的钠，稳定血压，保护心血管。酪梨还有一个不可替代的好处，就是它能帮助吸收其他食材里的脂溶性营养素，像是我们刚才提到的海带或蔬菜里面富含的维生素 A、D、E、K 都必须有油脂才能被身体吸收。搭配一点酪梨一起吃，营养吸收率会显著提升，等于让你的每一口饭都更有价值。选购酪梨时，用手轻轻按压，感觉微软但有弹性就可以吃了。建议每周吃3到4次，每次大约半颗。你可以抹在吐司上，拌入沙拉，或是打成无糖奶昔，既饱足又营养。最后一样是我们老祖宗传下来的养生宝物——黑芝麻。很多人以为黑芝麻只能让头发变黑，其实它也是强化骨骼与肌肉的利器。黑芝麻的钙含量非常高，每100克的钙含量远多于多数乳制品。它还含有丰富的镁、磷、锌，这些微量元素是守护骨质密度、修复肌肉细胞的必须营养。骨骼强健了，肌肉才有支撑，走路自然更稳、更有力。黑芝麻还富含维生素 E， 这是超强的抗氧化剂，能帮助肌肉减少自由基造成的损伤，减缓组织老化，同时保护血管弹性。对于肠道蠕动变慢、容易便秘的长辈，黑芝麻中的优质油脂能滋润肠道，改善排便不顺的问题。从传统养生的角度来看，黑芝麻能补肝肾、益气血。当气血充足，血液循环改善了，四肢末梢就能得到足够的营养供应，这能有效改善长辈常见的手脚冰冷和腿部无力。吃黑芝麻有一个最关键的秘诀，一定要磨碎了吃。黑芝麻的外壳非常硬，
如果整颗吞下去，肠胃几乎无法吸收里面的营养，建议选择现磨的黑芝麻粉，或者自己在家打碎，每天1小勺加进热粥、豆浆或牛奶里，让营养真正进到身体里。好了，5种超级食材都讲完了。很多人会说，内容太多了，我记不住怎么办？没关系，我今天直接给你整理好了懒人执行清单，你只要记住照着做就对了。第一，鹰嘴豆每周2到4次，每次半杯煮熟，煮汤拌沙拉做豆泥都可以。第二，南瓜子每天2汤匙，无盐原味低温烘焙款，当零食撒饭上都可以。第三，海带每周2到3次，每次50克泡发量，煮汤凉拌海苔包饭都可以。第四，酪梨每周3到4次，每次半个到1个，磨吐司拌沙拉打冰沙都可以。第五，黑芝麻每天1小勺，磨碎后吃，撒粥里冲芝麻糊都可以。刚才影片开头提到的那个核心营养素是谁？答案就是熊果酸。科学研究发现，熊果酸能有效抑制肌肉分解蛋白的活性，帮你守住肌肉。它在哪里？就在我们最常见的苹果皮里。所以提醒长辈，吃苹果洗干净后连皮一起吃，效果最好。优质蛋白每一餐都要有，不能只吃稀粥配酱菜。亮氨酸多吃黑豆、鸡蛋、牛肉，把肌肉合成的开关打开。渐进阻抗运动，配合刚才教的抬腿或深蹲有动，蛋白质才会变肌肉。5大超级食材，把鹰嘴豆、南瓜子、海带、酪梨、黑芝麻加入你的菜单。肌肉在，健康就在。分享这部影片给你的老友，我们一起活得更强健。